是吧？我还没看什么时候，朋友什么时候到呢？路上刚说堵车，这个点儿嘛，哪都堵车。河北石家庄那边没有什么疫情吧？好像那个朋友今天都去什么南昌旅游了，南昌没有疫情。关键家人们。看到一本书名啊，《乌合之众》哈。关键家人们，哎，是不是有那本书啊？我还不知道这里边都有一些什么书呢，我没看呢。区块链，哎，你们有人懂这个区块链吗？少年与鼠飞行家，哎，这个书好，推荐你们这个书，莫言的，这不错。九型人格，哎，这个书你们研究过吗？说人都分为九型，你们属于什么型？关键家人们没有点关注的啊，点关注啊！你们喜欢看莫言的书吗？莫言的书比较有营养。没在商场里，在一个书店吧，半个书店，半个休闲，不完全是书店，就是一个属于提供给大家看书、读书的一个公共区域，还有小朋友呢，它不属于完全那种书店，就完全卖书的那种书店，是特别安静。这里很多人都挺喜欢来的。
有很多网红书店，你们都知道吗？有很多网红书店很漂亮，但是很安静，就像主播这么说话声音都不行了，都是太大了。在图书馆里边是绝对不能发出声音的，手机你不打静音都觉得特别不合适。欢迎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啊，先点关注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团。哎，我还好奇他这儿还不安个什么东西，这万一有人把书带走了怎么办呢？主播6点下播啊。主播今天6点下播啊，朋友已经到了，让他等会儿，谁让他迟到？主播长什么样子？可以去那个哪儿看呢？那个不是在那店铺都挂着吗？挂着东西吗？挂着主播代言的那个玉米糊，那个图片够清楚吧？应该都能看到吧？晚上不一定啊，晚上心情好就播一播，看主播几点回来。这不晚上出去跟朋友吃饭吗？欢迎进来，家人们！没有点关注的啊，先点关注，点完关注以后加粉丝团。下播以后挨个回复大家信息啊，别着急。望江南。有外套。室内它比较热，现在都挺热的。室内热，知道不？出去凉。多少恨，昨夜梦魂中。你在哪儿啊？感觉挺冷的。你们还有几这些人啊？你们都没有加粉丝牌啊？赶紧加主播粉丝牌！对，北方的暖气特给力。哟，你今天怎么的？不上夜班了？今天是不上夜班了吗？7点半上啊，定价15。我说呀，我说这里不弄一个那个什么那个机器，那从这一上楼，谁说把书带走就带走了？没点关注的啊，先点关注。主播6点下播啊，6点下播。
对，下午在图书馆，嗯，然后现在自己在等朋友来接主播去吃一口饭，随便吃点啥，反正我也不想吃饱。没点关注的啊，先点关注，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团，倒计时5分钟。吃火锅，我最不愿意吃火锅了。我估计你们很多人都挺喜欢吃火锅的。主播吃火锅呀，最多吃什么呷哺呷哺小火锅可以，因为主播有洁癖啊，不喜欢跟很多人吃一个锅。但吃小火锅还行吧，嗯。其实我是比较喜欢吃家常菜的。关键家人们，没有点关注的啊，先点关注，点关注以后加主播的粉丝团。倒计时4分钟。自己要看什么作品啊？自己去那个首页去看去，首页作品不是一堆吗？嗯，那里边各种服饰穿搭都有。啊，别在直播间跟主播在那说这说那没点关注的啊，先点关注，点完关注以后加主播粉丝团。关键家人们，倒计时3分钟，直播间6点下播啊！好像过两天又得小雪了吧？无言独上西楼，月如钩。寂寞梧桐深，院锁凄凄。剪不断，理还乱。嗯，这个那个邓丽君唱的这歌挺好听的，是不是小雪？下下周二啊，哦，对，我记得快小雪了。今天见的朋友一般，所以打扮也就一般，又不是特别。那不是特别很正式的朋友，为什么要穿欧美风？今天打扮的比较随意啊，倒计时1分钟，主播6点下播啊。给主播发信息的稍晚回复啊，一个个回复。欢迎进来，家人们。自然风，嗯，今天是比较随意，外面有点冷，套毛衣。下雨，主要是下雨。
下雨一冷吧，就不太想打扮，知道吗？下雨心情就不好。主播喜欢晴天，下雨冷的时候特别不舒服。下一场雨就降点温呗。主播马上下播啊。广东肯定不冷啊，但是你们体会不到那种冷，不会觉得很遗憾吗？东北今天下大雪了，你们有人在吉林吗？在东北吗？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啊，主播下线了。拜拜，家人们，你们也快去吃饭啊，稍晚回复大家的信息啊。